偷跑这事儿可难不住我。你今天月落是不是有什么事啊？你如何得知？若是想去找你公子，你就告诉我。今日是城主选拔大会。偷溜这事儿我比你有经验。这两个家伙，少看一眼就给我跑了。 吉时已到，大典开始。我月落城主之位，多年来悬而未决，今日要推选出一位，领我族人风足自强，佑我族人安乐无忧。今日的城主选拔大会，依照规矩，将在票数最多的2位中决选而出。 4位长老，谁能力压群雄，谁便是我月落城新一任的城主。谁不知道洪长老与平长老皆为武将出身？这比武对吉长老未免也太不公平了。这些年来，若非吉长老调度田地财政， 族人如何过得上如今的日子？是不是啊？若不是平长老殚精竭虑，严惩布防，抵御镇远军，族人恐怕连一餐安乐茶饭都吃不上。城中法度都是李长老掌管，李长老赏罚有度，才使城中鸡犬不惊，夜不闭户。所以这城主当然是李长老来当。你们尽会吹嘘，若论这月落城中大小诸事， 谁会比洪长老更加清楚？洪长老为月落鞠躬尽瘁，这城主我只认洪长老。李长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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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支持吉长老。收选票。我的。李长老1票，平长老1票，李长老1票，吉长老1票，洪长老1票，洪长老1票。 吉长老1票，平长老1票，李长老1票，萧什么？萧海天。 何人在此挑衅？给我站出来！就是，萧海天是月落罪人，谁胆敢在这儿提起他？是想与整个月落为敌吗？就是。谁投的票啊？2位长老，2位长老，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。哎呀，诸位啊，你们心里有什么话，可以直接跟长老说嘛。就是长老说嘛。
敢做不敢当。对呀，你投他一票不是来捣乱吗？一盘散沙。你是何人？白玉簪。我是来替萧老城主讨回公道的。萧海天的吗？你如何敢替萧海天？若不是萧海天，我月落族人何至今日悲惨境地？一个背信弃义的罪人，有何公道要讨？就是啊，他能有什么公道要讨？萧老城主蒙冤之时，你们没有任何一个人相信他的清白，甚至还勾结镇远军，对萧家赶尽杀绝。不就是为了拿到白玉簪，当城主吗？萧老城主也是你们选出来的，得他庇佑时，敬他捧他的是你们；他蒙冤牺牲时，唾他弃他的也是你们。城主在你们的心里，既然是一个可以随意背弃之人，那你们还选什么城主？你胡说八道！胡说八道！哎，冷静，冷静啊！就是啊，且听听他怎么说。月落祖训，唯有忠肝义胆，令全族人心悦诚服的勇士，才有资格继承先祖的白玉簪，登上城主之位。忠肝义胆，心悦诚服，这8个字，你们配哪个？更别说你们根本连白玉簪都没找到，便在这里搭台唱戏，自欺欺人。哼，既然如此，那你便留下来，一起清算清算。哎，他不会有事的，我们先走。时间总不够把情丝说透，攒下满心温柔，轻轻许下了个长久，愿朝夕伴你左右。灯影要推舟，思念太浓稠，与我梦中停留。从前星辰还依旧，唯有你随风入梦，风不休。想问一问你，还是愿相守，埋下了情衷，待岁月参透。有春秋这一世，独你无忧。侯爷回绝了，那与董二小姐之约是否要取消？无妨，她迟早要嫁入侯府的，就当提前先磨磨她的性子。侯爷正计划往宫中递折子，他想做内卫的刀，可内卫未必会如他所愿。见过董相。裴侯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在下在此，等候陛下传召，不敢离开。啊，难为裴侯，老夫必定在御前陈表裴侯的赤胆忠心。承蒙董相美言，他日裴衍必当报答。老夫先行一步，告辞了。
让二小姐回府。是。时间总不够，把情丝说透，攒下满心温柔。从前星辰还依旧，唯有你随风入梦，风不休。想问一问你，爱是愿相守，埋下了情种，待岁月参透。有春秋，愿你一世无忧。想问一问你，澄澈的眼眸，星落满心头，似江水悠悠。有春秋，这一世独你无忧。哎呦，侯爷！哎呦，小的可算是把您给盼来了。上次不巧没让你们吃上我的羊肉面，小的呀天天就在这儿等着，就想着亲手为您煮碗面吃呢。掌柜有心了。哎，上次那位姑娘没跟侯爷您一起来？她暂时远游，还未归家。哦，哎呀，那可不巧了。那侯爷您先进来吃碗面。啊，不了，我等他回来，和他一起来吃。啊，好，你先忙。哎，侯爷慢走。你看他飘远了，真好看。侯爷请。我还以为今日之约已经取消了。多谢侯爷不来，我才有机会闲逛一日。听闻这揽月楼佳肴味美，便来试试。裴某实在惭愧，明日挑一些名家字画送到府上，给小姐赔罪。侯爷客气了，只是这山水字画讲究惜缘，还是自己挑的好。二小姐直爽之人，在下惭愧。侯爷无需多言，那日在侯府，我便明白了侯爷的意思。我的意思也与侯爷一样，只是这桩婚事成与不成，非是你我能够决定。你我都是身不由己之人。哦。侯爷和我自小被教导的，便是权衡利弊。若是抗争的代价过于巨大，便会舍弃麻烦；反之，唯有收益巨大，才会放手一搏。二小姐性情通透，裴某自罚一杯，向小姐赔罪。今日回去，我自会向父亲禀明，侯爷应约而至。侯爷记得圆谎。多谢小姐。就当是我成了侯爷一个人情。他日若你我真结了秦晋之好，侯爷莫要干涉我过自己的日子就行。